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民间客栈，讲民间故事、惊险案件等诸多话题，邀请大家来今天的故事。故事发生在很久以前，西安府长安县城外10里有个名叫刘家庄的村子，因为村子紧靠官道，来往的客商非常多，久而久之，人们便在临近官道的一侧盖了不少酒馆客栈。刘家庄也从一个破落的小村子逐渐繁华起来。村子的最东头住着一对祖孙俩，爷爷名叫刘成富，靠着几亩薄田为生，日子过得非常清贫。刘成富有2个儿子，大儿子刘传礼28岁时因病身亡，他死后妻子另嫁他人，把一个6岁大的孩子刘继祖留给了刘成富。从此刘成富就与这个苦命的孩子相依为命。刘成富的2儿子名叫刘传信，刘传信长得一表人才，脑瓜也很是灵活，他能说会道，凭着一张3寸不烂之舌，硬是把邻村富户张员外家的女儿娶进了家门。为了不受刘成富爷孙俩的拖累，自从娶了媳妇之后，刘传信2口子就分家另过了起来。这刘传信也确实是个有本事的人，成婚没多久，他就在村西开了一间酒楼，经过多年的打拼，很快就成了刘家庄数1数2的有钱人。转眼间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0多年。这10多年里，刘传信从未踏进父亲家里一步，父子俩几乎断绝了来往，直到刘成富死后，刘传信才露了面。在刘传信的操持下，7天以后，刘成富被安葬了。生前不管不问，死了为什么又要操持丧事？难道刘传信真的良心发现了吗？自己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死了，刘继祖悲痛万分。安葬了爷爷之后，刘继祖并没有马上回家，而是在坟地里又陪着爷爷说了一会话。傍晚时分，叔叔刘传信派人把他叫回了家里。回到家里以后，前来帮忙的亲戚朋友们都走了，破败的院子里就剩下刘传信和他的媳妇张氏2人在家。刘继祖进到家门时，2口子正在指着旧房子嘀嘀咕咕地说着什么。看到刘继祖进来了，2口子马上止住了话题。看到刘继祖后，刘传信一改以往的冷漠，赶紧迎上前去，笑着说道：“侄儿呀，你过来，叔叔有话和你说。”见到叔叔这般神态，刘继祖本能地往后退了退，说道：“咱们之间有什么好说的？”刘传信说道：“看你说的，一笔还写不出2个刘字呢，何况咱们还是叔侄俩呢？”刘继祖冷笑着说道：“是吗？你要是不说的话，我还真不知道你是我亲叔叔呢。”刘传信刚要开口，一旁的张氏说话了。张氏满脸横肉，凸颧骨，薄嘴唇，不仅样貌长得刻薄，就连说出来的话都那样刻薄。张氏斜了一眼刘传信，说道：“你扯那些没用的干什么呀？赶紧说正事。”听了妻子的话，刘传信连忙说道：“侄儿，是这样一回事。你爷爷这件事情呢，到今天也就算了。这件事情从前到后一直都是我在张罗着，费了的口舌我就不多说了，钱可是花了不少。我知道你肯定没钱，你现在呢年纪还小，这钱呢我就不用你出了，你把这间老宅折给我，咱们这件事情就清了，你看怎么样？”怪不得刘传信忙前忙后，原来是打着这主意。听了叔叔的话，刘继祖半天也没有吭声，而是转身看向了那所老宅子。看着看着，他的眼眶湿润了。房子虽破，但至少能给他遮风挡雨，就像爷爷一样，
虽说瘦弱，但却能给他一份温暖。可现在这2样东西他都要失去了。见刘祭祖站在那里半天也没有动静，张氏着急了，她一把从丈夫手中抢过一张纸，一手叉腰，迈着8字步，蹭蹭蹭的就朝着刘祭祖走了过来。啪的一声，张氏将手中的那张纸甩到了刘祭祖跟前的一张桌子上，别磨蹭了，赶紧在这个上面摁个手印。刘祭祖低头一看，一张皱巴巴的纸上写满了密密麻麻的字，尽管他不识字，但他能够猜出这是一张文书。纸张皱巴巴的，看来这2口子早就动上了这个脑筋。他也知道这2口子压根就不准备和他商量，摁手印只不过是走个过场，免得他将来后悔。刚把爷爷埋进土里，这2口子就等不及了，一股莫名的怒火瞬间就涌上了刘祭祖的心头。不过他还是忍了下来，总不能爷爷刚死他就和叔叔发生冲突吧？那样的话，爷爷能高兴吗？想到这里，刘祭祖强忍着怒火走进了屋子里，他想在临走之前再到里面看上一看。见刘祭祖进了老屋，张氏说道：“一间破屋子有什么好看的？那些破烂玩意早就被我丢光了，老东西也真是的，什么也没留下。”哼！听到张氏这样说，刘祭祖停下了脚步，转过了身子，2只眼睛像是要冒出火来，盯着张氏。你把刚才的话再说一遍。见刘祭祖这般模样，张氏不敢再说话了。刘传信生怕张氏坏了自己的好事，便赶紧陪着笑脸说道：“侄儿，你婶子她不会说话，你不要往心里去。”听叔叔这样说，刘祭祖便不再和张氏计较，随即转身进了屋子里。屋子里乱糟糟的，破烂的桌椅板凳和脏兮兮的被褥全部被扔在了地上，估计这2口子刚才已经把这里都找遍了。其实正如张氏所说的那样，屋子里什么也没有。刘祭祖之所以要进来看看，纯粹就是寻找一丝安慰，过了今天或许就再也没有这样的机会了。猛然间，刘祭祖的眼光被房梁上的一个箱子吸引住了。尽管他已经在这里住了很多年，但横梁上的箱子他还是第一次见到。爷爷是什么时候把箱子放到房梁上的？刘祭祖的心中很是疑惑。踩着桌子，刘祭祖把箱子拿了下来。看来箱子放在房梁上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上面满是灰尘。把灰尘吹掉以后，刘祭祖打开了箱子，箱子里什么也没有。不过刘祭祖并没有失望，毕竟这是爷爷留给他的最后一样东西了。抱着这个箱子，他走出了屋子。看到刘祭祖拿着一个箱子出来了，刘传信马上走了过去说道：“侄儿，箱子是从哪里来的？”刘传信一边说一边伸手就打开了箱子。出乎他意料的是，箱子里空空如也。看到这，刘传信瞟了一眼刘祭祖，不怀好意地说道：“你说实话，箱子里面的东西呢？是不是被你藏起来了？”听了这话，刘祭祖不由得再次生气了。见刘祭祖一副要打架的样子，刘传信不再言语了。刘祭祖对刘传信说道：“叔，房子我可以不要，不过我这也没个住的地方，你能不能在爷爷的墓地旁给我盖间屋子，让我也好有个落脚的地方？”一听刘祭祖肯让出房子，刘传信的心里顿时乐开了花，随即满口应承了下来。于是刘祭祖便在那张文书上摁下了自己的手印，随即抱着箱子再次来到了爷爷的墓地旁。刘传信这回并没有食言，2天后，一间茅屋盖好了，从此刘祭祖便在这里住了下来。
很早的时候，刘传信就一直想把这块地皮弄到手，在上面盖上酒楼。这样一来，一个村东一个村西，他就可以把来往客商的生意全部垄断了。只不过他并不敢和他爹开口说这件事。刘家的老宅地盘很大，把房子弄到手后，刘传信便开始了他的下一步行动。没过多久，一座2层的酒楼就拔地而起。他并没有把旧房子拆掉，而是在酒楼和老房子之间修了一道院墙。前面是一座装饰豪华的酒楼，与酒楼后院一墙之隔的就是那所破旧的老宅子。虽然看起来格格不入，但只要能赚钱，这又有什么呢？很快，酒楼就开张营业了。凭着刘传信多年的经验，酒楼的生意一开张就很是红火，用日进斗金来形容一点也不夸张。就在刘传信做着发财美梦的时候，一件事情的发生瞬间就让他的发财梦化成了泡影。酒楼1层是吃饭的地方，2层是几间客房。这天夜里，客栈里住进了一个书生模样的男子。或许是吃坏了肚子，夜半时分，书生一阵肚子疼，便起床下楼要去茅厕。就在他开门的一刹那，书生看到了诡异的一幕。客房的门正对着后院，后院有口枯井，枯井边上有一团豌豆大小的火光，时明时暗。借着月光，书生看清楚了，原来是有个人正坐在井边抽着烟袋。看到这，书生瞬间就吓出了一身冷汗。不过书生也是被肚子里的那泡屎憋坏了，尽管心里很是害怕，但他还是硬着头皮到了后院。奇怪的是，就在他进到后院的一瞬间，井边上的那个人竟然神秘地消失了。等到第2天，他把这个消息告诉给店里的伙计以后，伙计的一番话再次把他惊出了一身冷汗。在刘传信亲爹刘成富活着的时候，就喜欢坐在枯井边抽旱烟。难道昨天出现在枯井边的那个人是刘成富吗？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难道是鬼吗？随后的几天里，又有几个住店的客人在客栈的后院发现了类似的情形。很快，酒楼闹鬼的消息就传开了。酒楼闹鬼，生意自然是一落千丈。仅仅开张3个月，酒楼就关了。看着自己花出去的银子打了水漂，刘传信的心里很是着急。为了能把自己花出去的银子收回来，刘传信就想着把酒楼转让出去，但人们都不愿接受。很快，酒楼就荒废了。再说刘继祖，自从搬到爷爷墓地旁的那间茅屋里住下来以后，他白天出去干活，晚上就住在那里，日子倒也过得逍遥自在。因为没有出去干活，这天下午时分，刘继祖便在茅屋里睡起了觉。或许是太累了，没过多久，茅屋里就传出了阵阵鼾声。就在他酣睡之际，天气突然大变，转瞬间，狂风暴雨就席卷而来。刘传信本来就是个一毛不拔的铁公鸡，在给刘继祖盖这间房子时，纯粹就是应付差事。在狂风暴雨的摧残下，已经破烂不堪的茅屋顿时被大风刮倒了，一根木头正好砸在了刘继祖的脑袋上。正在睡梦中的刘继祖对于这一切丝毫没有防备，瞬间他就被砸晕了过去。等他醒过来的时候，大雨已经停了。脑袋被砸出了一个口子不说，腿也被木头砸伤了。刘继祖被困在了屋子里。就在他快要绝望的时候，茅屋旁边的小路上走来了一个人。这个人大约40多岁年纪，他名叫徐顺全，
曾经也是个开酒楼的，不过后来因为刘传信经常派人在他的酒楼里捣乱，没过多久，他的酒楼就关了。听到刘祭祖的叫喊声后，徐顺全便停下脚步，朝着茅屋走了过去。见刘祭祖被压在了茅屋里，徐顺全二话不说，便把他从里面救了出来。眼见刘祭祖的破茅屋是不能住人了，徐顺全便把他背回了家里。回到家后，徐顺全又给他找来了郎中。对于徐顺全的好意，刘祭祖的心里很是过意不去。伤情稳定以后，刘祭祖对徐顺全说道：“徐叔，要不是你的话，我可就没命了，真是多谢你了。”徐顺全摆了摆手，笑着说道：“哎，看你说的，乡里乡亲的，谁还没个危难的时候吗？再说了，你爷爷活着的时候，他老人家也帮过我不少忙，就冲这点，我也不能见死不救呀。”停了一会之后，徐顺全又说道：“你的那间破屋子也倒了，你这下一步计划怎么办？”刘祭祖叹了口气说道：“哎，等我伤好之后，我把那房子再重新修整一番，先将就着住进去，走一步算一步吧。”徐顺全说道：“这样吧，你暂时就先住在我这里，我再找几个人把你的那间房子重新翻修一番，你看怎么样？”听徐顺全这样说，刘祭祖不觉间掉下了几滴眼泪。自从爷爷死后，已经好久没有人这样关心他了。唏嘘了一阵之后，刘祭祖说道：“徐叔，你还想不想开酒楼了？”徐顺全苦笑了一声说道：“想，怎么不想？不过有你二叔在这里，我的酒楼能开下去吗？”刘祭祖说道：“既然你还想着开酒楼，我这里倒是有一个办法，就看你敢不敢干了。”徐顺全连忙问道：“什么办法？”把他那个关闭的酒楼盘下来。刘祭祖沉声说道。听了刘祭祖的话，徐顺全愣住了。什么？那个酒楼人们传言不是闹鬼吗？刘祭祖冷笑一声说道：“哼，闹鬼？大概是刘传信他自己心里有鬼吧。听我的，没错，只要你接手酒楼，肯定不会闹鬼。”徐顺全将信将疑地说道：“大侄子，你可不能骗我呀。”刘祭祖说道：“徐叔，你救了我，我怎么能恩将仇报呢？”听了刘祭祖的话，徐顺全沉默了，思量了一会之后，他决定先去刘传信那里探探口风。得知徐顺全的来意后，刘传信的心里顿时乐开了花。不过你想想，一个连自己亲爹都不孝顺的人，能轻易把酒楼转让给徐顺全吗？连石头里面他都想榨出油来，何况花费了自己不少心血的酒楼。经过一番讨价还价之后，刘传信最终将酒楼转让给了徐顺全。见终于把这个包袱甩掉了，刘传信的心里甭提有多高兴了。为了怕徐顺全反悔，刘传信赶紧写了文书办了交接。一切办完之后，他坐等看起了徐顺全的笑话。很快，那个闹鬼的酒楼又重新开张了。不过令刘传信意外的是，自从徐顺全接手以后，那个酒楼就再也没有闹过鬼。因为紧邻十字路口，徐顺全这个人呢，又善于经营，酒楼的生意很快就好了起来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刘传信坐不住了，于是他找到了徐顺全。我说：“徐顺全，你这个人也太不地道了吧！”一见到徐顺全，刘传信就气呼呼地说道：“自从把酒楼盘下来以后，徐顺全的心里就一直打鼓。等到酒楼的生意好了之后，他的心这才放了下来。但他知道刘传信这个人，
那可是为了钱，什么缺德法子都敢用的人。见自己的买卖好了，他能不眼红吗？果然，徐顺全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见刘传信一副不怀好意的样子，徐顺全连忙说道：“刘大哥，看你这话说的，酒楼是你自愿转让的，价格也是你定的，我哪件事情办得不地道了？”刘传信冷哼一声说道：“你别给我打马虎眼，说酒楼里闹鬼的事情是不是你钱的？”现刘传信把酒楼闹鬼的事情怪罪到了自己头上，徐顺全不干了：“刘传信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呀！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在你的酒楼里装神弄鬼了？再说了，你开酒楼的时候闹鬼，什么原因你自己心里应该很清楚。心里有鬼就怕鬼，这句话恐怕说的就是你吧？”听徐顺全这样说，刘传信顿时恼羞成怒。这时他不再和徐顺全纠缠了，而是直截了当地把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。他要钱。面对刘传信的无理取闹，徐顺全这回硬气了不少。他并没有理会刘传信，双方就这样不欢而散了。徐顺全知道刘传信的心里并没有甘心，既然无法躲避，不如勇敢面对。果然，此后几天，徐顺全的酒楼里就陆续出现了一些无事生非的流氓无赖，不过都被徐顺全挡了回去。见徐顺全不肯就范，刘传信便想出了一个更为恶毒的计划。5天后，有人在酒楼里又看到了一个坐在井边抽着烟袋的老头，随即酒楼闹鬼的新闻再次传开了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徐顺全找到了刘祭祖：“祭祖，你不是说酒楼里不会闹鬼吗？怎么那个鬼影又出现了？这一次我也看到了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”刘祭祖笑着说道：“徐叔，你放心，今天夜里我就把鬼给你捉到。”听刘祭祖说完，徐顺全的脸上露出了疑惑的神色。不过见刘祭祖说的那样肯定，他也就没有再说什么，而是按照刘祭祖说的那样去做了。夜半时分，一个黑影翻过墙头，悄悄地来到了酒楼的后院。来到后院以后，黑影随即从身上掏出了一个鬼脸面具，戴在了自己的脸上。霎时间，一个凶神恶煞般的恶鬼便出现了。做完这一切后，黑影随即朝着井边走了过去。来到井边后，黑影又从身上掏出一根烟袋，坐在井边扮起鬼来。就在他心里盘算着如何将这里的人都吓跑的时候，一只手慢慢地从井中伸了出来。黑影并没有发觉，依旧在那里抽着烟袋。井中伸出的手越来越长，很快手就在黑影的身上拍了一下。谁在拍我？黑影的心中不由得一阵发慌，他赶紧站起身来，朝着枯井中看了过去。只见一个60多岁的老头慢慢地从井中站了起来。仔细一看，那老头分明就是已经死去多时的刘成富。黑影被眼前的一幕吓坏了，只听通的一声，黑影重重地摔在了地上。在远处暗中观察着徐顺全也被吓了一跳。就在他愣神之际，一个声音从井边传了过来：“徐叔，你快过来！”听到这个熟悉的声音，徐顺全的心这才放下了不少。来到井边后，他看清楚了，井边的地上躺着一个戴着鬼脸的男子，而一个刘成富装扮的人则在一边站着。见徐顺全一脸懵懂的样子，刘成富笑着说道：“徐叔，怎么连我你也不认识了吗？”徐顺全又盯着刘成富看了一会，这才说道：“你
你是祭祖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刘祭祖在暗中搞的鬼。爷爷死后，刘祭祖便被叔叔从老屋中赶了出来。自从被赶出来以后，刘祭祖就一心想要报复刘传信。刘承父埋葬的地方距离他的老屋并不远，于是刘祭祖便在坟地与老屋的地下挖出了一条地道，地道的入口在爷爷坟地旁的茅屋里，出口则在那口枯井中。自从刘传信把酒楼盖好以后，一到晚上，刘祭祖便会装扮成爷爷的模样，悄悄地进到地道里，然后再从枯井中爬出来，坐在枯井边上，假扮爷爷来吓唬人，目的就是要把刘传信的酒楼搞黄。果不其然，没有几天，刘传信的酒楼就因为闹鬼开不下去了。那天被徐顺全救下来之后，为了感谢徐顺全的救命之恩，刘祭祖便让徐顺全盘下那个酒楼。因为就是自己搞的鬼，徐顺全盘下酒楼以后，刘祭祖自然不会再扮鬼吓唬人了，酒楼的生意自然也就好起来了。现徐顺全的酒楼生意出奇的好，刘传信便心生嫉妒。在前几次捣乱吴国以后，他便让自己的儿子装扮成了鬼，以达到把酒楼生意搞黄的目的。得知酒楼里又闹鬼了，刘祭祖心中便断定肯定是刘传信在搞鬼，于是便来了个将计就计。听完刘祭祖的讲述，徐顺全这才明白了一切。随即两人一商量，便把刘传信那个扮鬼的儿子抬到了刘传信家的门口。经过这么一下，刘传信的宝贝儿子被吓傻了，但这一切都是自找的，刘传信也怪不到他人身上。后来刘传信耗尽了家里所有的家产，都莫能治好儿子的病，或许这就是人们所说的报应吧。事情过后，徐顺全便让刘祭祖在酒楼里安了家。几年后，徐顺全又把酒楼无偿转给了刘祭祖。看到这里，你或许会问，刘祭祖那天从破屋子拿到的那个箱子真的是空的吗？不是，其实那个箱子里面真的藏着东西，只不过是藏在了箱底的夹层里，里面装的正是老屋的地契。故事完。子曰：富与贵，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处也。大意是说，富与贵是人人都想望的，但如果不通过正当的途径得来，君子是不能安享的。故事中，刘传信10几年对父亲不闻不问，死了以后又来霸占家产，在他眼里，金钱与利益比亲情重要，但用不当手段得来的利注定是不会长久的。第一个故事已结束，请进入下一个故事，标题是民间故事绝美妻子。康熙年间，河东界州城外有个青龙镇，青龙镇东边有个村子叫杨树洼。杨树洼有一户人家，一家3口，父母和儿子。父亲杨全德，母亲李秀珠都是庄稼人，儿子杨胜宝勤劳善良，而且老实的有些木讷，25岁了还没娶到媳妇。但俗话说，莫眼的麻雀天照顾，谁也没料到青龙镇最漂亮的姑娘却看上了老实憨厚的杨胜宝。这一天，杨全德对儿子说，今儿你去镇上把咱家晾干的药材卖了，换点钱给你做一身新衣服，看你这一身烂补丁衣服，让人家姑娘看了多寒战，谁还愿意嫁给你？胜宝不吭气，他是个孝顺的孩子，父亲再怎么说他都不会顶嘴，只是默默地把药材收拾好，装进背篓，然后说了一句，爹娘，我走了，就去镇上了。来到镇上，杨胜宝先往收购药材的地方走去。胜宝来得比较早，
收购药材的地方人还不多，由于经常来卖药材，大家都认识，而且都知道盛宝是个老实人。药材不仅晾晒得干，而且收拾得干净，所以很快就过好秤付了钱。一背篓药材卖了300文铜钱。盛宝将钱装进一个布袋，藏进怀里，然后就去了卖肉的铺子。他想给父亲和母亲买2斤肉回去改善一下生活，然后再去给母亲买几副药。但刚走到肉铺前，一个50-60岁的乞丐坐着，用2只手撑起身子，挪到他的跟前，伸出手说：“行行好，给一点吧。”盛宝看到老乞丐的2条腿只有半截，只能在地上靠2只手挪着行走，便掏出20文钱给了他。老乞丐给盛宝磕了一个头，便往一个饭铺挪去了。盛宝转过身刚要去卖肉，却见身旁已围了一群乞丐，都向他伸着手要钱。看着他们一个个面黄肌瘦的脸，盛宝心软，便挨个给。不一会儿，300文铜钱只剩下50文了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我只有50文了，还要给我爹我娘买肉，还要给我娘买药呢。盛宝高举着钱袋子从乞丐堆里往外挤，刚挤出来，没走几步，一个60-70岁的老婆婆带着一个7、8岁的小女孩，手里拿着一只破碗，来到他跟前说：“好心人，可怜可怜这个孩子吧，他爹娘都死了，1天没吃东西了。”望着小女孩脏兮兮的脸和可怜巴巴的眼睛，盛宝又拿出30文给了老婆婆。老婆婆千恩万谢地走了。肉是买不成了，盛宝便准备去药铺给娘买药，但此时一位姑娘挡住了他的去路。盛宝抬头一看，原来是一位年轻漂亮的姑娘。盛宝便问：“姑娘有事吗？”姑娘道：“你跟我来吧。”盛宝说：“可我并不认识你，姑娘到底有什么事？你在这里稍等一会儿，我马上就来。”姑娘说完就走了。盛宝觉得奇怪，他根本不认识这位姑娘，她到底要干嘛？她该不会去叫人打我吧？可我并没有惹她，也莫惹别人啊。正想着，姑娘过来了，手里拿着一块肉，大约有4-5斤重。你把这块肉拿回去给你爹你娘吃吧。姑娘说：“使不得，使不得，我与姑娘素不相识，怎么能要你的肉呢？”盛宝连连推辞：“不要推辞，刚才的一切我都看见了，你是个既善良又孝顺的人，这是我给你爹你娘买的。”姑娘说着就走了。姑娘，姑娘，还不知道姑娘叫什么，在哪儿住着呢？盛宝望着姑娘的背影喊道：“有缘会再见的。”姑娘头也没回地走了。望着姑娘消失的背影，盛宝摇摇头走了。回到家，给父母讲了今天的事，并讲了那个姑娘。父亲说：“给了就给了，都是可怜人。”母亲说：“那姑娘为啥要给咱家买肉呢？可别让她给骗了。”盛宝说：“娘，是她限我把钱都给乞丐了，才花钱给咱家买肉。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她姓啥叫啥，她能骗我啥呢？”转眼1个月过去了，盛宝和父亲挖的药材又可以到镇上去卖了。母亲说：“这次卖了，赶快回来，别把钱都给那些讨饭的了。”盛宝说：“我知道了，娘。”盛宝来到镇上，卖完药材，就赶紧离开那里，低着头走路，不料却撞在一个人身上。抬头一看，却是1个月前给他买肉的那位姑娘。盛宝说：“是你呀。”姑娘也认出了盛宝，说：“原来是你，又来卖药材了。”盛宝道：“
是，谢谢你给我买了肉，那没啥，看你是个好人才帮的嘛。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姑娘说完就急急走了，然而刚走了不远，又返回来了，对圣宝说：“你成亲了吗？”圣宝说：“你看我这个样子，哪个姑娘愿意嫁给我呀？那就好，跟我来吧。”姑娘说着，拉起圣宝就走。这，姑娘，你这是让我去哪呀？别问了，一句话说不清楚，去了再告诉你。圣宝被姑娘拉着来到一个裁缝铺，指着圣宝对掌柜说：“看看做好的衣服里面有没有和他身的。”掌柜看了圣宝一眼说：“有倒是有，但都是别人定做的。没事，你再给别人做一身，这身先让他穿了，我付你双倍价钱。”姑娘说。掌柜的犹豫了一下说：“好。”便拿出一身衣服给了姑娘。姑娘把衣服给了圣宝说：“去里面换上吧。”“你这是干嘛呢？”圣宝说：“别问那么多，你先进去换上衣服，我再告诉你。”圣宝换好衣服出来，姑娘一看说：“好，还很英俊，走吧。”圣宝又莫名其妙地跟着姑娘出了裁缝铺。走到人少的地方，圣宝停下来问：“姑娘，你这又给我买肉又做衣服的，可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你叫啥，住在哪？你为啥对我这么好？我这糊里糊涂的，你这又要带我去哪里？我还得回家上山挖药去呢。”姑娘说：“好吧，我告诉你，我叫何玉莲，家就在镇上，父母给我找了个婆家，是镇上一个富家，父亲是个员外，家庭穷富，倒没时磨。但我不喜欢他那个花花公子儿子，我就对父母说我已经有了心上人，父母便要我带回家让他们看看才相信，可我都是谎，他们才那样说的。这不刚才遇到你，才突然有了主意，你今天就算帮我个忙，去见一下我的父母。”圣宝这才明白姑娘的意思，想了一下说：“这不好吧，婚姻大事怎么能给父母撒谎呢？再说这也不是帮忙的事啊。”姑娘说：“那我要是真的愿意嫁给你呢？这总可以吧？你这个人怎么婆婆妈妈的？”圣宝赶紧说：“姑娘别误会，我是说婚姻大事可不是开玩笑，你不知道我家很穷的，我没有开玩笑，更不嫌你穷。你就说你愿意娶我吗？”“我当然愿意，可是我怕你父母会不同意。”“那你不用管，只要我愿意，父母也挡不住。你现在就告诉我，去不去见我的父母？”“那我们走吧。”“不急，我刚出来不久，也不能这么快把你带回去吧。我们先去溜达溜达，然后去饭铺吃过饭再去我家。”于是圣宝便和玉莲去了人少的地方溜达。玉莲说：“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你多大了，叫什么名字呢？”圣宝说：“我姓杨，叫圣宝，虚年25了。”玉莲说：“我虚年20，以后叫你圣宝哥吧。”就这样溜达了一会，看看快上午了，他们便去了饭铺。吃过饭，玉莲去买了几样礼品，领着圣宝往自己家里去。圣宝说：“玉莲，我咋感觉做梦似的？你说这是真的吗？”玉莲说：“别这么婆婆妈妈的，只要你愿意，行不行就看我了，快走吧。”果然来到玉莲家，玉莲父母知道圣宝住在乡下，而且家里很穷，便不同意，但最终拗不过独生女儿玉莲，只好同意，而且还要圣宝回家跟父母说选吉日成亲。圣宝回到家，还觉得像在梦里一样，像他这样一个穷小伙，竟然能娶这么漂亮一个家境殷实的姑娘，这是祖上积了多少福啊！圣宝父母听了也是高兴得了不得，
赶紧请先生看吉日。先生看了，说10日后便是吉日。于是杨家忙碌起来，收拾屋子，布置新房，置办床被，杀猪宰鹅。杨胜宝娶了镇上最漂亮的姑娘何玉莲，杨树洼的人都来给杨家贺喜。胜宝老实憨厚，待人实诚，人缘特好，大家都为胜宝能娶到这样漂亮的媳妇而高兴，也都想目睹新娘子究竟有多漂亮。一大早，胜宝就去镇上接新娘去了。将近上午时，新娘子回来了，鞭炮齐鸣，唢呐声声。胜宝将新娘子扶下花轿，众人一看，啧啧不已，真的是天女下凡啊！杨胜宝这是中了天彩了。入了洞房，胜宝一直盯着玉莲看。玉莲说：“傻乎乎的一直盯着人家干嘛？”玉莲呐，真想不到我杨胜宝能娶到你这样一位天仙似的姑娘。玉莲说：“好人自有好报，你人好，老实善良，勤劳孝顺，我就喜欢这种人，只要你对我好就足够了。”洞房之夜，一切都是那样美好。第2日，胜宝还在朦胧中，玉莲便叫醒了他，说：“快起来吧，新婚第1日，要去给爹娘请安端早茶呢。”二人来到父母那里，玉莲道：“爹娘，你们早，我和胜宝来给你们倒茶。”婆婆说：“这新婚第1天，也不让我儿子多睡会儿，话里带些责怪的味儿。”娘，是胜宝孝顺，叫我起来的呢。玉莲说：“我就说嘛，你们城里人哪有这么勤快的？娘说的是，我以后也要起早的。”玉莲说：“这嘴倒是怪甜的，能做到才是呢。”婆婆说：“娘，你这是干嘛呢？人家玉莲才刚进门，你就这样。”胜宝终于忍不住说了母亲一句。玉莲说：“胜宝，娘说的没错，也是为我好。城里人早上也确是起不了这么早的。爹娘，您喝茶。”玉莲说着，给公公和婆婆递上一杯茶。公公接过茶道：“都少说一句吧。”回到自己屋里，胜宝对玉莲说：“玉莲，对不起，我娘是刀子嘴豆腐心，你不要在意。”玉莲说：“我知道，所以我不在意啊。再说，她也是老人，是你娘，我不能和她计较，不是？”玉莲，你真好。胜宝说。说了一会儿话，玉莲便去扫院子，喂猪、喂鸡、喂鸭子。妻，你会喂猪吗？这样喂猪，怕是人都要饿死了。玉莲正在喂猪，突然婆婆出现在身后。娘，您来了，是不是喂的粮食多了？玉莲没有生气。猪平时主要吃猪草和泔水呢，我们家地少，人还不够吃，哪有那么多粮食喂猪？这是败家呢。婆婆说。娘，我知道了。玉莲依然很温和地说道。转眼1个月过去了，婆婆无论说话多不好听，玉莲都没有生过气。由于玉莲不仅长得漂亮，而且人好，特别温柔善良，所以村里有几个胜宝的发小好友经常来胜宝家玩，而玉莲待他们也像亲兄弟一样，给他们做饭、烧茶，陪他们说笑。嫂子，你是不是天上的仙女，偷偷溜到人间玩，却看上胜宝哥，不想回天宫去了？有人问玉莲。玉莲笑着说：是啊，我不想回去了。玉莲嫂子，啥时候给我胜宝哥生儿子啊？有人问。玉莲依然笑着说：天机不可泄露。大家都笑起来。但婆婆很不高兴，对胜宝说：一个妇道人家，
整天和你那些狐朋狗友混在一起，也不怕人笑话。”圣宝说：“笑话什么？那是他人好，心好，人缘好，大家都喜欢他，这有什么不好？”但玉莲说：“娘说的也有道理，以后让他们少来几次就是。”圣宝说：“就娘事儿多。”转眼间就到种麦子时候了。圣宝要和爹商量着去集市上买头牛，犁完地再卖掉，但一头牛要10几两银子，他们家只有7、8两，还差6、7两，去哪借钱？第二天，玉莲说：“我回家一趟。”婆婆说：“家里正忙的时候，你却要回娘家，平时不忙的时候咋不回呢？”玉莲说：“娘，我回去有点急事，明儿个就回来了。”第二天，玉莲一大早就回娘家了。傍晚的时候，玉莲回来了，她拿出一个布袋，对圣宝说：“这是7两银子，你放好，明天去镇上买牛吧。”玉莲，原来你回家借钱去了，这钱不能要，怎么能一直花你家钱呢？圣宝说：“玉莲说，一家人就不说两家话，我是你媳妇，能看着咱家种不上麦子不帮忙吗？等麦子种上了，把牛卖了，还我娘家钱不就是了？”然而，不好的事还是发生了。第二天，圣宝去镇上买牛，看中了一头牛，讲好了价钱，就要付钱，但却不见了玉莲给的7两银子。急得圣宝赶紧原路返回找，这谁要是捡去就完了。然而，圣宝一路找到村子里，还是没找现。村里的好友听说圣宝买牛钱丢了，也沿着去镇上的路仔细寻找。这么多银子丢了，圣宝也不敢回家，只能在去镇上的路上继续找。太阳都快落山了，还没有找到，圣宝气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不知道该怎么办好。7两银子啊，半头牛的钱，而且还是媳妇从娘家借来的，今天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圣宝急得想哭。银子到底掉哪里了呢？这时，圣宝突然发现媳妇玉莲从远处过来了。怎么办？不能让他知道银子丢了。如果他问我买的牛在哪里怎么办？不行，不能让他知道。于是他便藏到路边的草丛里。糟糕的是，玉莲走到这里停下了，而且大声喊道：“圣宝，出来吧，别藏着了，我都看见你了。”圣宝无奈，便从丛丛里走出来。玉莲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买的牛呢？爹和娘都等着你把牛赶回来呢。玉莲说：“玉莲，我今天没有挑到合适的牛，明天再去买吧。”圣宝第一次说谎，有点结巴巴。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把银子放好，可别弄丢了。玉莲说：“好。”圣宝说着，头上已经冒汗了。这时，一个帮圣宝找银子的朋友急匆匆地赶来说：“圣宝，银子找到了。”说着拿出一个布袋递给圣宝说：“真的呀？”圣宝接过银子，高兴地说：“也没看布袋一样不一样。”怎么，原来是把银子丢了呀？玉莲说：“把你从娘家借来的银子弄丢。”圣宝低着头说：“嫂子，别怪圣宝了，他都差点急死了，也是他走得急，把银子掉在路边草丛里了。”圣宝的朋友说：“丢了就丢了，只要人没事。我是见天都黑了，你圣宝哥还没回来，担心他一个人不安全，才来路上接他的。嫂子真好。我要是能娶到嫂子这样的好媳妇，我就给月老磕1万个响头。”圣宝朋友说：“没事，
赶明儿嫂子也给你找一个。”玉莲说。这时又急匆匆跑过来一个人，一看原来是另一个帮圣宝找银子的朋友。人还没到跟前，就喊：“圣宝哥，银子找到了，咋回事？丢了7两银子，还找回了14两。原来我家的银子会生儿子啊！你们说到底怎么回事？”玉莲问。嫂子，银子没找到，我怕圣宝哥回家不好交代，心里着急，就到村里借了7两银子拿来了，寻思着先买了牛再说。你别把这件事让2个老人知道了。一个朋友说：“嫂子，我也叫了几个朋友，沿去镇上的路仔细找了2个来回，但还是没找到。几个人商量了一下，就凑了7两银子，说找到了。你们真是好兄弟，嫂子从心里感激你们。我和圣宝有你们这些朋友是他的福气。其实银子没丢，是圣宝早上走得急，把这袋银子落在床头被子下了。我也是刚才发现，见他这么晚还没回来，就知道他是在找银子，于是急忙沿路找他。”玉莲说着，满眼是泪。圣宝也早已泪流满面。啊，银子没丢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朋友高兴地跳起来。玉莲嫂子，你不会怪圣宝哥吧？晚上可别不让圣宝哥上床啊！一个朋友笑着说。贫嘴。玉莲笑着说。第2天，玉莲和圣宝一起到镇上买了牛。一转眼半年过去了，但玉莲的肚子还不见动静。圣宝没说什么，公公没说什么，但婆婆不干了。玉莲做好饭，给公公婆婆盛了一碗，又给圣宝盛了一碗，然后坐下来吃饭。婆婆说：“圣宝啊，别人家脏不拉几的黑母鸡都会下蛋，咱家雪白的母鸡咋不下蛋呢？”圣宝知道母亲指桑骂槐，就没接话。母亲见儿子不说话，又说：“圣宝啊，有人占着茅坑不拉屎，还不赶紧让他跟别人腾地方？”父亲说：“好好吃饭，热饭站不住你的嘴。”娘，你这么大年纪了，说话能不能好听点？圣宝实在忍不下去了。圣宝，怎么跟娘说话呢？娘的话是不好听，但也是为了杨家能延续香火。我嫁过来半年了，没有生孩子，娘说几句也没什么。娘，我一直在看大夫吃药，再过几个月，日过还不能怀孕，我自己就会离开的。玉莲说：“这可是你说的。”婆婆说：“我说的，您放心吧，娘。”玉莲说。晚上，圣宝对玉莲说：“玉莲，你怎么能说那种话呢？你就是一辈子不生，我也不会让你走的。娘就是那样，你别理她就是。”玉莲说：“我知道，但娘现在心里着急，我们要顺着她，不能和她硬抗。娘就你一个儿子，我嫁过来半年了，不怀孕，心里肯定着急嘛。要不和爹娘说说，抱养一个姑娘。”圣宝说：“对，这是个好办法，抱养一个，你不生，咱们也有孩子，你若生了就更好了。我明天就跟父母说。”第2天，圣宝跟父母说了抱养孩子的事，公公同意，但婆婆不同意。圣宝说：“娘，你没听说抱养的孩子就是引蛋吗？很多人不会生孩子，但抱养一个孩子后，很快就生了。”婆婆这才同意了。于是圣宝和玉莲抱养了一个姑娘。然而婆婆突然不知道得了什么病，卧床不起。玉莲又要照顾孩子，又要伺候婆婆，但她每遇一点怨言。婆婆看着日渐消瘦的玉莲，也终于心软了，说：“玉莲呐，
你受苦了，你恨我吗？娘，说什么呢？您是圣宝的娘，我嫁给圣宝，您也就是我的娘，而不嫌母丑，我怎么能恨你呢？我知道你也是为了杨家好才那样说的，我既然也是杨家的人，肯定能理解您。玉莲说。玉莲，亲闺女也不过如此，你真是打着灯笼也难找的好媳妇，娘以前对不起你，你不要和娘一般见识。婆婆说。娘，别这么说了，我做的都是应该做的，你好好养着，很快就会好的。玉莲说。有你这样的好媳妇，再重的病也会好的。婆婆说。1个月后，婆婆的病好多了，能坐起来了。又过了半个月，就完全好了。半年后，又一件好事降临杨家，玉莲怀孕了。10个月后，玉莲生了一个大胖小子，起名杨贵生。故事来到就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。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。